他是我男朋友，我不得知道他得什么病了，有什么问题吗？好像啊，就是像，虽然像，但是气韵有些不足。你还知道什么叫做气韵啊？我当然知道了，笔墨虽然流畅，但是色气之中少了一点光芒。这都从哪儿学的？当然是老白了。光芒。那师傅，你去哪儿？卖颜料。人呢？他刚刚不还在这儿呢吗？您要点什么？请问您这里有没有珍珠粉？啊，有。您稍等啊。买颜料来药店干嘛？先生，这您要的。就这些。我店里只剩这么多了。谢谢。啊，慢走啊。不好意思。哎呦，你吓死我了。你要买什么？这个。你买这个？哦，不是那个，我想问刚刚那个人，他买什么了呀？啊，这是客人隐私，我不能告诉你。他是我男朋友，我不得知道他得什么病了，有什么问题吗？喂，柳轩。喂，你在哪儿呢？哦，我在药店呢。你病了？哦，不是，我没病。哦，那就好，报个定位，我去找你。嗯，好。